以前我都买不到新鲜的猪肉，因为我起床洗漱后要出门，都已经12点多了，大市场的猪肉摊都关门了。还好现在有很多这种小而美的猪肉摊，让我们就算很晚起床，买东西也非常的方便。这间 KTK Fresh Mart 就位在槟榔帮食味的后面，它里面有卖新鲜的猪肉啊、油啊，还有一些料酒等等。那有像这样的碎肉啦，还有肉丸子啦，还有一些肉片啊，真的是非常的方便呐、重点是它还有均配的50% off 啊。是不是又可以省更多钱的呢？但是有网友说，他们的 campaign 每个月的 offer 都会变哦，所以大家自己要询问一下哦。关注我，一起发现沙巴的美好。